说到世界杯球星的另一半，一定不能忘了的就是拉丁天后夏奇拉。四年前的南非世界杯主题曲演唱者夏奇拉和比自己小十岁的西班牙足球后卫杰拉德皮克相识相恋，并于2013年走进婚姻殿堂。妻子是歌坛炙手可热的歌手，丈夫是世界杯的冠军，这样的搭配应该也是羡煞旁人了吧。